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HSK 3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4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喂，请问张经理在吗？他正在开会，您半个小时以后再打，好吗？喂，请问张经理在吗？他正在开会，您半个小时以后再打，好吗？现在开始第1到5题。1、我的头发是不是有点长？不长，我觉得现在很好，很漂亮。1、我的头发是不是有点长？不长，我觉得现在很好，很漂亮。2、这么多，一共是多少钱？一共是35元5角6分。2、这么多，一共是多少钱？一共是35元5角6分。3、你看他的一双小脚多么可爱呀！他叫什么？我们还没想好呢。有时间你帮我们想个好名字吧。3、你看他的一双小脚多么可爱呀！他叫什么？我们还没想好呢。有时间你帮我们想个好名字吧。4、东西都买好了吗？都买好了，羊肉、鸡蛋、面条、苹果。我们回家吧。4、东西都买好了吗？都买好了，羊肉、鸡蛋、面条、苹果。我们回家吧。5、你拿好，小心点儿。放心吧，我又不是第一次换灯了。5、你拿好，小心点儿。放心吧，我又不是第一次换灯了。现在开始第6到10题。6、这是女儿想要的那种鞋吧？不是，不是这种。女儿喜欢那种上面有小动物的。6、这是女儿想要的那种鞋吧？不是，不是这种。女儿喜欢那种上面有小动物的。7、不要一边走一边看，对眼睛不好。好的，我上了飞机再看。7、不要一边走一边看，对眼睛不好。好的，我上了飞机再看。
8、洗手间里放的是什么花儿？那不是花儿，是一种草。昨天朋友送我的。8、洗手间里放的是什么花儿？那不是花儿，是一种草。昨天朋友送我的。9、我的电脑突然不能上网了，是不是又坏了？别担心，我来看看。应该不是电脑的问题。9、我的电脑突然不能上网了，是不是又坏了？别担心，我来看看。应该不是电脑的问题。10、这是给你的礼物，打开看看，喜不喜欢？我还以为你忘了我的生日了，谢谢你。10、这是给你的礼物，打开看看，喜不喜欢？我还以为你忘了我的生日了，谢谢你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为了让自己更健康，他每天都花1个小时去锻炼身体。他希望自己很健康。为了让自己更健康，他每天都花1个小时去锻炼身体。他希望自己很健康。今天我想早点回家，看了看手表，才5点。过了一会儿再看表，还是5点。我这才发现我的手表不走了。那块手表不是他的。今天我想早点回家，看了看手表，才5点。过了一会儿再看表，还是5点。我这才发现我的手表不走了。那块手表不是他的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、这是我自己做的面包，果汁也是我自己用水果做的。你多来点儿，别客气。果汁是刚买的。11、这是我自己做的面包，果汁也是我自己用水果做的。你多来点儿，别客气。果汁是刚买的。12、老师，黑板上的那个句子是不是写错了？中间少了一个词。老师多写了一个词语。12、老师，黑板上的那个句子是不是写错了？中间少了一个词。老师多写了一个词语。13、小孩子没有不喜欢吃糖的，我的孩子也是。他去学校上课的时候，
书包里除了书和铅笔，经常还会出现2块糖。他孩子经常带糖去学校。13、小孩子没有不喜欢吃糖的，我的孩子也是。他去学校上课的时候，书包里除了书和铅笔，经常还会出现2块糖。他孩子经常带糖去学校。14、刚才在电梯里我们见过面，没想到这么快又见面了。你也是来参加今天的考试的？他们现在在电梯里。14、刚才在电梯里我们见过面，没想到这么快又见面了。你也是来参加今天的考试的？他们现在在电梯里。15、今天是中秋节，中秋节晚上的月亮像个大盘子，非常漂亮。今天的月亮很大。15、今天是中秋节，中秋节晚上的月亮像个大盘子，非常漂亮。今天的月亮很大。16、小鸡和小狗准备学游泳，小鸡害怕水，第2天就不学了。小狗刚开始也不敢，但是下了一次水后就不害怕了，慢慢的就学会了。小鸡会游泳。16、小鸡和小狗准备学游泳，小鸡害怕水，第2天就不学了。小狗刚开始也不敢，但是下了一次水后就不害怕了，慢慢的就学会了。小鸡会游泳。17、我爱打篮球，不喜欢踢足球。小王的丈夫说他也爱打篮球，其实她丈夫只是喜欢看比赛。小王的丈夫爱看篮球比赛。17、我爱打篮球，不喜欢踢足球。小王的丈夫说他也爱打篮球，其实她丈夫只是喜欢看比赛。小王的丈夫爱看篮球比赛。18、有些人的机会特别多，这不奇怪，因为他们很努力，对工作非常认真。机会就是为这样的人准备的。努力的人机会多。18、有些人的机会特别多，这不奇怪，因为他们很努力，对工作非常认真。机会就是为这样的人准备的。努力的人机会多。19、葡萄虽然好吃，但是不太容易洗干净，所以
我更喜欢吃香蕉，因为吃香蕉很方便。葡萄不好吃。19、葡萄虽然好吃，但是不太容易洗干净，所以我更喜欢吃香蕉，因为吃香蕉很方便。葡萄不好吃。20、老刘每次喝一点儿啤酒，脸、鼻子、耳朵就会变红，而且喜欢跟人说话。你别担心，他休息一会儿就没事了。老刘喝酒容易脸红。20、老刘每次喝一点儿啤酒，脸、鼻子、耳朵就会变红，而且喜欢跟人说话。你别担心，他休息一会儿就没事了。老刘喝酒容易脸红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帮我开一下门好吗？谢谢。没问题。您去超市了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男的想让小王做什么？小王，帮我开一下门好吗？谢谢。没问题。您去超市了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男的想让小王做什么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、饿了吧？晚饭去哪儿吃？我不太饿，中午吃得太饱，我们简单吃点儿就可以了。关于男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1、饿了吧？晚饭去哪儿吃？我不太饿，中午吃得太饱，我们简单吃点儿就可以了。关于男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2、一会儿你离开的时候，别忘记关空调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再见。男的希望女的怎么样？22、一会儿你离开的时候，别忘记关空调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再见。男的希望女的怎么样？23、你说我今天穿裙子好，还是穿裤子好？今天天气冷，穿裙子你不怕腿冷吗？男的是什么意思？23、你说我今天穿裙子好，还是穿裤子好？今天天气冷，穿裙子你不怕腿冷吗？男的是什么意思？24、李校长，楼下哪辆车是您的？我的车在楼后面，车号后4位是6520。李校长的车在哪里？
24. 李校长，楼下哪辆车是您的？我的车在楼后面，车号后4位是6520。李校长的车在哪里？25. 爷爷，您再向右一点儿，和奶奶站得近一些。哦，这样可以吗？他们正在做什么？25. 爷爷，您再向右一点儿，和奶奶站得近一些。哦，这样可以吗？他们正在做什么？26. 你不是要去银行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外面下雨了，你给我拿把雨伞吧。女的要去哪儿？26. 你不是要去银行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外面下雨了，你给我拿把雨伞吧。女的要去哪儿？27. 请安静，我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们新来的同事王可可。大家好，我姓王，以后叫我小王就可以了。他们是什么关系？27. 请安静，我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们新来的同事王可可。大家好，我姓王，以后叫我小王就可以了。他们是什么关系？28. 你笑什么呢？你看，大门口那个人的帽子被风刮跑了。大门口那个人怎么了？28. 你笑什么呢？你看，大门口那个人的帽子被风刮跑了。大门口那个人怎么了？29. 你听，外面是什么声音？是小鸟在叫。走，我们去花园看看。他们要去哪儿？29. 你听，外面是什么声音？是小鸟在叫。走，我们去花园看看。他们要去哪儿？30. 上个月借的这几本书该还了，今天还没时间。今天必须还吗？我去图书馆学习，我帮你还吧。女的要帮男的做什么？30. 上个月借的这几本书该还了，今天还没时间。今天必须还吗？我去图书馆学习，我帮你还吧。女的要帮男的做什么第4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
晚饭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等一会儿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。快点儿吧，一起吃，菜冷了就不好吃了。你先吃，我马上就看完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晚饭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等一会儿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。快点儿吧，一起吃，菜冷了就不好吃了。你先吃，我马上就看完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现在开始第31题。31，我们是不是走错了？有可能。这条街我们走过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离宾馆越来越远了。别着急，我们问问别人。他们遇到什么问题了？31，我们是不是走错了？有可能。这条街我们走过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离宾馆越来越远了。别着急，我们问问别人。他们遇到什么问题了？32，你好，我去火车站。北京有好几个火车站，您要去哪个火车站？我看看，车票上写的是北京西站。好的，明白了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2，你好，我去火车站。北京有好几个火车站，您要去哪个火车站？我看看，车票上写的是北京西站。好的，明白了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3，你怎么不参加这次长跑比赛？我跑得太慢，我怕影响我们班的成绩，所以……没关系，其他同学也都参加。那好吧，我也去锻炼一下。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3，你怎么不参加这次长跑比赛？我跑得太慢，我怕影响我们班的成绩，所以……没关系，其他同学也都参加。那好吧，我也去锻炼一下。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4，你这些照片照得真漂亮。主要是新买的相机好。这张是在哪儿照的？我们家附近的那个公园，我们以前一起去过。那张照片是在哪儿照的？34，你这些照片照得真漂亮。主要是新买的相机好。这张是在哪儿照的？我们家附近的那个公园，我们以前一起去过。那张照片是在哪儿照的？35，妈，这西瓜您什么时候买的？昨天中午买的。怎么了？不新鲜了？新鲜，也很甜。
很好吃。那就好，我以为不好吃呢。这个西瓜怎么样？35。妈，这西瓜您什么时候买的？昨天中午买的。怎么了？不新鲜了？新鲜，也很甜，很好吃。那就好，我以为不好吃呢。这个西瓜怎么样？36。天快黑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哦，你们是坐公共汽车来的？不是，我们骑自行车来的。那路上小心点儿，欢迎下次再来。女的是怎么来的？36。天快黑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哦，你们是坐公共汽车来的？不是，我们骑自行车来的。那路上小心点儿，欢迎下次再来。女的是怎么来的？37。才7点，你今天起得真早。今天是我第一天上班，一定不能迟到。你那个公司不是就在附近吗？是在附近，但是我走路去也要半个小时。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7。才7点，你今天起得真早。今天是我第一天上班，一定不能迟到。你那个公司不是就在附近吗？是在附近，但是我走路去也要半个小时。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8。你好，中间这个包怎么卖？ 175，还有其他颜色的吗？还有红色的。女的要看哪个包？38。你好，中间这个包怎么卖？ 175，还有其他颜色的吗？还有红色的。女的要看哪个包？39。阿姨，我发现您变得越来越年轻了。真的吗？那我更要多锻炼身体了。您现在每天早上还跑步吗？是，天气好的时候我都去跑。男的认为阿姨变得怎么样了？39。阿姨，我发现您变得越来越年轻了。真的吗？那我更要多锻炼身体了。您现在每天早上还跑步吗？是，天气好的时候我都去跑。男的认为阿姨变得怎么样了？40。明天休息，今晚想看什么节目啊？今晚有足球。现在8点了吗？现在才7点一刻，还有45分钟呢。不会吧，你的手表慢了吧？男的想看什么节目？40。明天休息，今晚想看什么节目啊？今晚有足球。现在8点了吗？
现在才7点1刻，还有45分钟呢。不会吧？你的手表慢了吧？男的想看什么节目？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